你知道打呼可能是健康警讯吗？为什么会打呼？打呼怎么办？睡觉时因肌肉衰弱，嘴巴张开，舌根会下垂而阻而呼吸道。当睡觉时嘴巴闭合，舌头上举处贴上颚，呼吸道也就畅通了，口呼吸也改为鼻呼吸。如何改善打呼呢？强化口部周边肌肉力量，舌头力量加强舌根上升，保持呼吸道畅通。经由巴拉康达做口腔肌力训练来改善打呼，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也使整体脸部紧致结实。让我们来看看实际案例吧。从睡眠图表前后对比可以看到，训练5周后，呼吸中止次数大大的减少。非常简单，巴拉康达训练只要1天4次，每次5分钟即可改善打呼、呼吸中止症，给自己一个机会吧。今晚开始让呼吸更顺畅，睡得更好。